Hello，影米塔表迷大家好，凯文亮又回来啦。相信呢有许多表迷对这个镂空机械表呢，情有独钟。今天呢，凯文亮跟大家介绍一下影米塔最新款的这个全镂空机械表。当当，有没有非常的漂亮？这一款呢，就是之前影米塔大缺货的这个王者风范全镂空机械表的表款。大家可以看到呢，这个表款呢，它一样采用这个全透明的设计，让大家看一下，做整个镂空的设计。它的表身呢，这个表身采用这个316医疗钢，医疗等级的不锈钢锻造而成，再搭配这个高压真空的离子电镀，加厚的 PU 细胶表带，有没有？加厚的，它更耐用。那大家可以看到里面呢很特殊，因为它是做这个2合1自动上链的表盘。那怎么使用呢？大家可以看到呢，其实它后面有这个小摆舵，平常戴在手上的时候呢，当摇，它就会开始跑。那有时候呢，我们可能说放在表盒里面，没有再带它的话，要怎么上链呢？来跟大家介绍一下。2合1表盘呢，它顾名思义可以自动上链，也可以手动上链。我们转开这个表之后呢，你看到，往上调，就会发现这个里面这个发条，越上越紧。使用完呢，一样，这个压进去，把它锁紧。这一款呢，采用这个旋入式开关。使用完呢，把这个盖起来，有没有？非常漂亮，非常的特别。这一款呢，少量到货，数量非常少。各位喜欢的表迷呢，要抢要快哦。